你们也要感受一下才公平，就像活在地狱的感觉，那种可怕、凄惨又痛苦的滋味。就算一天只有一次，我也希望你能够露出笑容。对我来说，现在心里想的只有一件事，就是复仇。现在应该叫你朴贤宇才对，没错，朴贤宇先生的话，你以为我会相信吗？今天我先回去，但是我绝对不会放弃的，我会等你。是梦生啊！伯母，您怎么会知道梦生呢？他是我母亲找了很久的一个人，对方已经过世了。您说他死了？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，未来综合台《暴风的女子》。